朋友们好，我是路上好风景。我现在是在广东省的阳江市。我们是昨天从三亚开车过来的，晚上我们就住在这里。这个就是我们昨晚入住的酒店。昨天我们在办理入住的时候听服务员说，就在酒店的附近，走路不到5分钟，有一条街，小吃非常多，也很有特色。现在我们就去吃饭，回来我们再拿行李。我们从酒店出来了，感觉到不冷现在的温度是13度，还行，挺舒适。虽然说是13度，但是没感觉到冷。我们看着了，前面有卖东西的了，好像是个市场。阳江还行，这个小街道打理的都挺干净的，街道扫的也挺干净，卫生条件挺好。到了，这个就是小吃一条街，这个应该算是一个市场吧。离酒店真的很近，拐弯就是。往这边走看看。哎呀，这个是个市场不是小吃一条街呀，卖菜的。看看，鸡蛋、柿子、豆角、蛋鸡，这是。很好，挺好吃的。很好吃的。很好吃。下次需要你就过来买哦，好，谢谢。小鸡23一斤。这个肉看看都挂上了，挂着卖。看看这个蔬菜摊多大，莴笋2块5，黄瓜2块5，是旱黄瓜2块5，菜花也2块5。这什么菜4块5？这叶子真大。大巴山羊肉，本地山羊肉。它这羊肉是36一斤，牛肉也是36一斤。现扒生蚝，大的35，他挑的最大这个。这个稍微小一点的还有18的。鱼石斑的是38。桂鱼石斑都是38，桂鱼也挺好。桂鱼又嫩，又比较嫩。对。这个肉红线鱼，看看，还行。看鱼干，干鱼。这个市场挺大呀。我们本来吃早餐，结果溜到市场来了。这面好像是个海鲜市场，我们进去看一下。都是卖海鲜的，也有卖肉的里边。真好，真亮。这是小净鱼，小净鱼15。看看，这是什么鱼？这鱼这么长，红色的。这边都是卖肉的了，我们出去。这块有什么粉呢？这个市场我们溜达了一圈，走到头了。卖吃的不多呀，就有几家卖粉的。这是一个炒粉烧烤，这家呢？这家是麻辣烫这不是炒粉不是，它叫我们来了就想吃猪肠路，这个是阳江特色。结果在市场头这儿发现有一家卖猪肠路的伟记美食店，进来吃点儿。有猪肠路吧？有啊。
有啊。好，来猪肠路。这个是花椒瑶柱粥，瑶柱粥啊，就是扇贝里边那个扇贝肉那个丁熬的粥，看样挺好喝。这个就是猪肠路，阳江特色，我们尝一下。往里白油面，好吃。看看，就是这个，就是这个味儿，真好。好啊，这是海味圆子，这个盛一个啊，好，谢谢啊。这个就是海味圆子，这干儿，喝了一口真鲜，这是什么东西做的？吃饱了，我们出来了。我们喝的海鲜粥，吃的猪肠路，还有海味圆子，这3样啊都挺好吃。我感觉这个海鲜粥啊是最好喝的，比如咱那个海味圆子也挺好，海鲜味也特别浓。这带本头是大鹅啊，对，这真大鹅这是当地的特色。啊，当地特色这个鹅呀。哦，别在这。刚才那个是鹅，这个是鸡，当地人的鸡鸭鹅非常出名嘛，说好吃吗？阳江的鸡鸭鹅。甜的。对，这是特色，我看了这网上。美女甜的话，你是要这种还是这种？这种是红糖，这种是艾草的。来，红糖。这也是特色呀。啊，对，我看了，在这个。啊，在网上看了。啊，对。还有啥不？啊，还有哪个特色啊？这种。芋头糕。对，这个芋头糕，这个咸水糕。啊，咸水糕、芋头糕。都是我们本地比较出名的。本地出名的。对，好嘞，好，谢谢谢你啊。不客气。那个2维码。我媳妇儿买的当地特色芋头糕、咸水糕，还有什么一个饼啊，忘了叫什么名了。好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给大家拍到这儿，下期视频见。